以为是个三金龟啊，结果居然是个足象，一个足象家。我带回去看看是哪一种，死在了这个灯下。停完车呢，然后我就会走路回去。路上的东西还真多啊，看不清这是个什么，但应该是一个大范绿树蛙之类的。哇，这个脚真的很可爱，我想打个手电。稍等。哦，我不太认得出这是个什么树蛙哎，我对两爬并不是很在行，有比较专业的观察两爬的可以，观察两爬的朋友可以帮我鉴别一下。这个就是我停完车之后去回家的路上就碰到了，很可爱。这样射他眼睛会不会受伤害？哎呦哎，不动，不是大范。就在这个地道口，下面就是地道，就在这个位置趴着。回家。我看了一下刚才捡到的那个象甲，是这边比较常见的一个足象啊。活的时候抱住手是很痛的，抱住手指的话，这个应该刚死没多久，应该是被那个屈光吸引过去。其实象甲不太屈光了，这是我第一次碰到在路灯下面捡到象甲，已经被这个热量烤死了，没有能及时逃脱。这个收个小标本吧，反正已经死了。